猪妈妈告诉三兄弟，你们已经长大了，要自己盖房子住，记住要小心森林里的大灰狼。猪大哥是个急脾气，他一心只想去玩，随手抓来几捆稻草，半天就搭好了房子。他得意地想，这么快就完工了，我真是天才。猪二哥找来木头，叮叮当当忙活了3天。木屋虽然有点歪，但他觉得这样也够挡风御雨了吧。猪三弟最辛苦，他一块砖一块砖的砌墙，满头大汗也不休息。有一天大灰狼真的来了，他用力一吹，稻草飞上了天。猪大哥逃到木屋，大灰狼啪的一撞，木屋也散了架。2个哥哥躲进猪三弟的砖房，大灰狼使出浑身解数，可砖房一动不动。大灰狼爬上烟囱，三弟烧起一锅热水，大灰狼夹着尾巴逃跑了。2个哥哥羞愧地低下了头。小朋友记住啦，做事踏实认真，可别偷懒敷衍哦。